交给你，我跟着你的法流走哦。厉害，个人收藏。看不出来你们两个在模仿对方，长得像。一起刮起头就一起。一起看那一部分笑，这一部分笑。先着，就跟大家打个招呼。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曾之乔乔乔。Hello， 我是王子邱生意。哎，你有没有痣？你真的有？为什么只要是痣就是美人痣？那如果它不是美人的，那就是痣。是痣。我们这一次是美人痣200期的封面，掌声鼓励。要不然我们约定，我们300期再拍一次。好，就这么。那时候我们还在演艺圈吗？我们也约定400期，倍数都是。只要摆了我们，凭什么？别的不知道，250期，250毛地好了。250，好啦，终于。好，大家要多多支持哦，因为我们拍了很多套不同的造型，然后也有一些关于我们的默契的小考验，对，然后也有很多。不同的风格，不同的眼神，请大家一定要支持200期的美人痣，对。